好，有开车的观众朋友们，要是不小心自己的车子被凹到了，被这个 A 道这样撞到凹陷的话，修理真的要花蛮多钱的。现在在台北呢，就有业者呢从美国引进一种很神奇的技术，叫做凹痕的处理技术。它是用一个非常特殊的工具，完全用手工呢把这个凹痕给推出来，让车身可以恢复原状，花费时间短，价格也只要一般钣金的两成。不过这种技术只能修补一些比较小的凹痕。车门上一点小凹痕，为了这点瑕疵送回原厂板烤，钣金1000，烤漆2000，加一加至少3000块。现在可能只要一张小朋友就能搞定。有没有有一个点这边？对。先在车门上找到目标，接着放入压克力板保护车窗，再把特制的凹痕处理器伸进车门内，边压边听，把凹陷的地方推挤出来。比较推压前后，原来的车门钣金凹陷，经过处理之后，车门已经恢复原状。那我们这种方式呢，伸进去把它推出来，它就不会有这种会生锈的状况发生。对，所以不会破坏原漆。对，不会破坏原漆，也不需要再板喷，也不需要再喷漆。原来钣金要用点焊把铁板推平，耗时费工又会破坏底漆。业者于是从美国学习技术，带回专业工具，专门修补小凹痕。半个小时内就能完成，不需要板烤，费用至少1000元。但传统的点焊钣金大多用在大范围的凹陷，要花3天到1个星期，花费至少5000块起跳。就有客人的车子状况不适合，被业者拒绝，说大面积的凹陷、车门边缘、车子的 A 柱都无法用这种方式处理。业者抓住小众市场，还是能开启事业一片天。中天新闻综合报道。